神奇子弹穿脑卡鼻枪，男子哈啾喷出。被子弹打穿头部却奇迹存活的幸运儿再添一人。这名28岁意大利男子桑杰曼诺跨年夜头部中弹，竟然打个喷嚏就把子弹从鼻子喷出来，接着出院回家。跨年夜当晚，他与女友到那不勒斯看烟火，大家彻夜狂欢，现场还有人鸣枪庆祝新年。不料一颗榴弹击中他的头部，他顿时血流满面，大家都以为他一命呜呼了。送到医院急救时，他却突然打了个大喷嚏，子弹竟从右边鼻孔喷出来，大家都看傻了。医生表示，子弹打穿右太阳穴的颞骨，奇迹地绕过眼球后方，卡在鼻腔中，然后被喷嚏喷出。桑杰曼诺随后就出院返家，除了还有点头痛外，没其他不适。这种案例万中无一，连医生都说他真是太 lucky 啦。动新闻，哈啾也能救命报道。